今天呢，我们给大家介绍一个声音驱动的数字人的技术啊，叫做 Float， 它生成的效果呢非常的棒。那么相对于 Sonic 来讲呢，我觉得有很多的优点啊，我们下边先来看一下我实测的效果。有趣的80后程序员真的是一个宝藏博主，能够持续的为大家带来人工智能的知识分享，不卖集成包也不卖课，你还要啥自行车啊？赶紧关注一下吧。大家看一下这个效果是不是非常的棒啊，尤其是牙齿的这个部分。那我们知道啊，像 Sonic 这样的技术啊，它在牙齿的地方呢是不清楚的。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呢整体的表现，包括表情方面呢都做得非常的棒。那这个技术是什么呢？哎，就是我们说的 Float。那大家现在看到的就是 Float 在 GitHub 上的项目主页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啊，这个技术呢主要是两个关键点啊，第一个呢是声音驱动的，第二个呢是基于流式匹配的。所以说它的速度相对来说呢会更快一些，另外呢它说话的时候呢会有更多的表情。大家看一下它官方的这个实例当中呢，我们大概能获得这样一些信息。第一个，它支持多种语言，比方说英文。这个还不只是英文，而且是一个英文的说唱，是吧？而且呢还支持粤语。穿西装打呔拿大哥电话有咩用啊？啊？跟啲咁嘅大佬，吔屎啊你！另外，除了支持写实性人物之外呢，还支持这种像油画形式的。看这个蒙娜丽莎。But you can imagine I have a lot of questions. So, I'd love to begin with you firstly, just because I read that you started out in advertising, and now...另外呢，它支持什么呢？我们叫做表情的重定向啊，或者你认为叫做表情迁移。那大家看一下，同样一个图像，我们可以让它用不同的表情啊，或者叫不同的情绪给它展示出来。我们可以看一下。When I was a kid, I feel like you heard the thing, you heard the term, "Don't cry. You don't need to cry. Crying is the most beautiful thing you can do. I encourage people to cry." 那大家看一下，在这几幅图像当中呢，我们第一个可以看到的是原图，第二个呢，我们看到的是一个常规的输出，第三个呢，是一个比较 happy 的一个表情啊，就比较高兴的。那这个呢，就是一个相对来说忧伤一点的，而这个呢，是一个非常吃惊的或者叫惊奇的这样的一个表情。那这就是它的第二个特点啊，叫做 emotion 啊 redirection。那它下边呢有一些对比的视频啊，比方说相对于哈罗呀啊 Sad Talker 啊这样的一些之前技术啊，它的效果到底怎么样 ？Kids are talking by the door。大家看一下，它会更稳定啊，而且呢表情呢会更丰富，是吧？那下边呢我们就看一下，如果在 ConfUI 里边去用的话怎么办呢？我们这儿有一个 ConfUI 的实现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名字叫做 ConfUI-Float。这个也比较简单啊，大家呢不需要下载任何的模型，因为它会在启动的时候自动下载啊。那它的安装呢也比较简单，首先呢我们把这个仓库给它克隆下来，当然是克隆到我们的 custom node 里边啊，然后进到对应的文件夹里头，然后我们把需要的依赖包给它装上就可以了。那这儿有对应的工作流，大家可以把它下载下来，直接拖拽到你的 ConfUI 里边就可以直接使用了。那下边的演示呢，我会在 Running Hub 上来给大家进行，大家可以通过 Running Hub 点 AI 来访问这个平台，然后点击左侧的工作台就可以新建和导入你的工作流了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最简单的一个工作流，就是刚才我们看到的这个。这里边的话呢，我们需要设定一下我们的帧频，大家注意啊，这个帧频呢是一个固定值25帧，因为呢所有声音驱动视频里边啊，这个帧频基本上都是这样一个设置。另外的话呢，就是我们需要有一个参考图像，然后呢需要有一个音频啊，这个音频你可以用声音克隆啊，或者是啊现实世界里边一段真实存在的音频，这个都是可以的。那我们听一下我用的这个音频。有趣的80后程序员真的是一个宝藏博主，能够持续的为大家带来人工智能的知识分享。这个呢是我用 Spark TTS 克隆的鲁豫的声音啊，听起来是不是非常的像啊？然后呢我们这儿需要有一个主模型啊，就是 Float 的主模型，这个会自动的下载到你的 Models 目录里边。那最关键的节点就是这个 Float Progress， 这个里边呢我们需要设定一下这个参考图像、参考音频，还有我们说的这个主模型啊。下边呢有三个参数，那这个三个参数里边我一般呢我们只需要调第三个，叫做 Emotion CFD Scale， 主要是控制这个表情的一个展现力。再往下边呢就是表情重定向，这个我们暂时呢先选成没有任何的这个表情啊。
然后 crop 这儿一定要选 true 啊，如果你选成 false 的话，这个生成的结果可能会有问题。那么它的第一个特点大家注意啊，生成速度非常的快。第二个就是可以进行表情的控制啊，刚才我们已经说到了。好，下边呢我们实际跑一下，看一下这个速度是不是非常的快啊。大家注意啊，现在我是12秒的音频，这个音频应该说是足够长了。在视频生成领域来讲，一般10秒以上的我们基本上是不去考虑的，对吧？那下边我们就来看一下，如果我用这12秒的音频来驱动一个视频的生成，它到底会用多长时间。这个就生成完了啊，我们再听一下。有趣的80后程序员真的是一个宝藏博主，能够持续的为大家带来人工智能的知识分享。用了多长时间呢？用了1分13秒。但是你要注意啊，这1分13秒里边是包含什么呢？是包含模型加载的时间的。这就是我们说的它最简单的一个用法。那通过刚才这个场景，大家肯定会有一个疑问，那这个疑问是什么？就是它是不是只能生成这种说话的头像，而不能生成人物的动画啊？是这样的，我们下边来做一个测试。大家看下同样的一段音频，现在我传了一个什么呢？传了一个600×900的这样一个竖屏的图片。那你看下它生成的效果，其实是将这个脸给它裁出来了。那么这个大小生成的是一个固定的值啊，都是512×512的。那我们来听一下这个效果。有趣的80后程序员真的是一个宝藏博主，能够持续的为大家。那同样啊，不管你怎么去变这个图片啊，它基本上呢就是这样一个方式。那比方说我这儿现在有一个美女的这个图片啊，那我们生成出来呢也只是这个样子。所以说呢，速度快是一方面，所以说它是在一个整体的框架下边，它只能生成一个512×512的一个叫 talking avatar 啊，就是我们说的这个说话的这样一个头像，是吧？这是它的局限性。那你说我能不能突破这个局限性呢？当然是可以的啊。比方说呢，你可以这样去做。这是我给大家构建的一个工作流啊。那这个工作流其实是我们将 float 的工作流和这个 VCE 做了一个结合。因为我们都知道啊， VCE 有一个功能叫什么，叫 outpainting， 是吧？我们可以把外部给它重新绘制出来啊。所以说一旦有这个功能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对这个视频做一个扩展啊，把它从一个说话的头像变成一个真正的数字人。大家看一下它的手臂的动作，这都是有的，是吧？包括边上这个人物的动作啊，这个也都是有的。所以说呢，不是简单的扩图这么简单啊，它的确是一个动态性的人物。好，下边呢我们看一下这个工作流啊。那这个部分就是我们说的 float 的部分，最核心的就是这个节点。但是你要注意啊，这里边会出现一个什么问题，就是我们说的叫视频长度匹配的问题啊。这个生成速度是很快的，12秒一分钟人家就完成了。所以说呢，你这儿可能得到一个12秒的视频，但是如果你后边直接接这个 VCE 的 output 的话呢， VCE 啊它处理视频的速度还是比较慢的啊，所以说我们不能直接进行一个12秒的处理，那你尽量呢还是什么取一部分，是吧？将视频生成完了之后，那后边就是一个标准的 VCE 的过程了。那首先呢我们进行一个 output，我们就会得到两个非常重要的东西啊，一个是我们的 mask， 就是我们重绘的这个区域，另外的话呢得到这样的一个这个叫什么原始的视频啊。你注意这个地方一定要用灰色给它涂上，而这个涂灰的这个区域和 mask 对应的区域是一样的啊。完了之后呢我们进行 VCE 的采样就可以了。那我们看一下这个效果，这个我没有连音频啊，那我们看一下啊，非常的棒。那我们如果跑这个工作流的话，碰到的问题其实是速度很慢啊，尤其是在这个部分。而且我这儿只取了49帧，所以说这个工作流最大的问题呢就是速度匹配的问题啊，这儿很快，这儿呢就很慢啊，这是这个。那有人说有没有办法解决呢？当然也是有的啊。我们再来看一下最后一个工作流。这个工作流的话呢，我这儿呢稍微做了一下改进。第一个呢就是我这儿加了一个叫audio crop， 就是我们现在呢截取一段音频出来。虽然我们是12秒啊，但是一次生成12秒的视频的确是有点吓人啊。所以说呢你可以截一部分，比方说我这儿是5秒。然后呢我们利用这5秒呢先生成一段视频。那当然这儿用的技术就是 float。完了之后呢，我们把这5秒啊直接进行 VCE 的 outpaint， 这儿呢同样是来获取遮罩和这个重绘的区域，把需要重绘的区域用我们说的中性灰给它涂上。这个原理呢我们在讲 VCE 的时候都给大家讲过啊。这个采样的时候呢，其实我加了一个技术啊，大家看一下，就是它 cosvid， 因为我们知道 cosvid 呢可以将采样的
步数减半，是吧？而且效果呢是非常棒的。加了之后你要注意啊，这个 CFG 的设置一定要改成 1.0。另外呢，就是一定要注意把你那些乱七八糟的加速的组件呢给它去掉啊，尤其是像 T-cache 这个是不能加的。我这儿只加了一个什么呢？Enhance Video。那这是最终生成的效果，我们听一下。有趣的80后程序员。真的是一个宝藏博主。大家看一下这个效果是不是也非常的好啊。所以说呢，这个一个技术可能完成不了你相应的这个完整的功能啊，但是我们进行某些组合呢，这个效果就非常棒了。另外大家要注意啊，如果我们用了这个 Cos VID 之后呢，动效呢会相对的少一些，你要注意啊，你看这个人的这个动作可能就没有那么多了，所以这也是呢这个我们减少采样步数容易带来的一些问题。当然呢你可以做一些其他的测试啊，比方说我们这儿来做一个简单测试，我把这个换成什么呢，我们换成 Movie Gen， 看是不是效果会更好一些。提示词呢我们也改一下，我们这样改啊，说一个女孩正在讲话，然后有着自信的手势。另外建议大家把这个块交换给它打开啊，这样的话呢就不至于爆显存啊。那我们实测一个效果，我们看一下它到底生成的时间大概有多长。大家看一下，我们一共用了14分钟，将近15分钟，5秒的视频，从声音驱动图片，然后再到视频的生成。那我们看一下最后的效果。有趣的80后程序员真的是一个宝藏博主，能够持续的。大家看一下啊，他手部的动作包括也没有变形，是吧？非常的棒啊。当然我的提示词可能写手部的手势太多了，所以说呢这个技术的组合呢基本上是可行的。大家呢回头可以做更多的这个尝试。那今天呢我们就说这么多，关注我，做一个懂爱的人。